我现在在台湾省这边，我老婆她现在在韩国，然后等一下呢我就会跟她连线了。哇，真的好久没有跟大家见面了。我现在在台湾省这边。男星何润东拥有帅气外形，出道二十多年，不仅演过多部偶像剧，还曾拿下第53届金钟奖最佳导演奖，是偶像兼实力派艺人。在美国出生、台湾长大的他，近年多活跃于中国。而他日前直播时，脱口一句“台湾省”，让中国小粉红全都嗨翻。何润东谈及自己将与分隔两地的爱妻连线：“我现在在台湾省这边，我老婆她现在在韩国。”当他关心起老婆林佩熙在韩国的状况，对方坦言饮食方面不太习惯，不少中国网友对此相当满意，直呼台湾省三个字听得我热泪盈眶。台湾省这个名词证明何润东说话很懂得分寸感，何润东立场正确，很棒哦。台湾省说什么都记不清了，就记得台湾省三个字，好顺耳。啊，还不错，就是吃的有点不习惯。哎，你会来接我吗？你现在跟我连线，你是不是就是很放松，对不对？对啊。你好，亲爱的何润东先生，在你演过这么多戏的当中，其实你最喜欢的是哪一个角色呢？我最喜欢的角色是何润东。为什么？因为太我脸要红了。祝大家龙年行大运，龙年行大运，越来越好，身体健康，顺顺利利。龙和你开，龙和你欢喜，龙和你大发。祝大家龙年行大运，好运滚滚来，新年快乐，而且希望大家都一笑得合不拢嘴，龙光焕发，好运龙中来，我的爱龙合力，祝大家好运龙中来，祝福大家天天开心，天天快乐，欣欣向荣，生意兴隆，龙飞凤舞，像一条龙，你龙我龙，今年会红，心态健康，万事如虹，全家可以和乐融融，希望大家每天都可以龙心大悦，生龙活虎，龙年行大运，恭喜发财。